沙玻璃，兩眼帶着傷悲，交通今年的我，緊鼓心我的你，聽呼吸聲直到死。冷雨我向我點點紛飛，只能夠揾個讓你懂你。我說我太狂，笑我不羈，有一份真情那如何比？何用不需有情定憑，不需孤單哭泣，不需街邊觀眾遠離其中，身邊車輛飛過，街邊路人走過，家屋得吹出過，剩下都是我人。叶倩文唱跳间隙，她还不忘和身边人甜蜜互动，猝不及防撒出一把狗粮，活力满满的状态搭配敢爱敢放的气场，既展现了超强的舞台功底。我太狂，笑我不羈，有一根真傳，那是我的紅無人，不需有情的恨，不需孤單哭泣，不需街邊觀眾遠離其雨中，身邊車輛飛過，街邊路過，街邊吹散過，剩下都是我人。人與最高地，我兩眼望着我每個世紀，有情的恨，不需呼吸空氣，不需街邊觀眾遠離地雨中，身邊車輛飛過，街邊路人走過，家屋不吹出過，剩下都是我的你。被雨中，身邊車輛飛過，街邊路人走過，家風燈吹出過，剩下都是我一。高强度舞台结束后，一句甜蜜互动撒出狗粮，瞬间让舞台氛围多了几分温情。燃炸的实力与真实的情感完美融合，既展现了舞台上的霸气，又流露着生活中的柔软。这样的叶倩文太有魅力。